來未想過自己可以幸福，餘生不再只殘局，預計中鬱鬱的結束，自你的加一半成新結局，相信幸福慘到幸福，如今的我盡十足。You are mine，You are my everything，完美的結尾曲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謝志雄我陳詠彤願意以你陳詠彤為我合法妻子，願意你謝志雄為我合法丈夫。我願對你承諾，從今天開始，無論是順境或是逆境，富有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，珍惜你，直到地老天長。我承諾我將對你永遠忠誠。然之後嘴子對嘴子，來賓們，我哋一齊數10聲啦喎！